让阅读走进生活，让优秀成为习惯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叔说，小叔陪你一起阅读成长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今天要给大家分享的是，你能不能成为有钱人，从你的眼睛和嘴巴就能看出来。一起来听。有钱就算成功，有能力就算成功，未必。成功不是自己给自己下定义，而是别人给你下定义。当别人认可你，你才算是成功。鬼谷子一生不求名不求利，却能被世人铭记2000余年。当世人还在研究勾心斗角时，鬼谷子已经把成功的关键全部总结完毕。他将毕生的心血都写在了《鬼谷子》一书中，为的就是让弟子和身边的人以最快的速度成功。快速取胜难道不是我们现代人最需要的吗？去年的愿望实现了多少？去年的幻想又破灭了多少？去年陪伴你的人还在不在你身边？这些让你难以释怀的问题一个接着一个，尤其是人到中年，面对这些问题你更是无法回答。那么怎样才能成功？怎样才能达到理想的标准呢？熟读鬼谷子之后，这些问题都会迎刃而解。你不成功不是能力差，而是忽视了两个不能。第一个，不能看别人所看。越是鲜艳的东西，我们越喜欢多看两眼，越是新奇的东西，越能吸引我们的眼光。这是商家和销售界经常用到的两个噱头。的确，没有鲜艳的外衣，谁稀罕去看千篇一律的皮囊？没有合理的家具搭配，谁会去看四周都是水泥墙的样板间？但你有没有发现，再漂亮的东西，一旦褪去华丽的外表，才是最真实的。做过7年销售的朋友这样告诉我，去商场购物，绝大部分导购不会把最适合你的东西推荐给你，而是把提成和利润最高的东西推荐给你。作为一个老板，也绝对不会把最挣钱的买卖给你，而是把最难解决的买卖给你。所以说，别人一直给你，你一直很容易得到的东西，往往不是最好的。就如同鬼谷子说的，慕贵名一样，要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，不要去看大家都看到的东西。倘若你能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，就代表你看到了一切。不要人云亦云，才是成功的关键。电视剧《都挺好》里面有个片段让人感触颇深。苏明玉的父亲迷恋上了投资，一心想挣大钱，结果赔了6万多元。老人悲痛欲绝，心情糟糕透顶。老人实在无法在痛苦中自拔，他想从痛苦中解脱出来，于是他爬到了高楼上的阳台，打算跳楼自杀。幸亏女儿苏明玉来得及时，发现并将老人救了下来。老人嚎啕大哭，跟孩子一般，还骂闺女不应救他，让他一死算了。这时苏明玉给老人算了一笔账，老人激动的心才慢慢平静下来。苏明玉说，爸，你一个月的退休工资就5000多元，一年下来就6万多元，你现在才不到70，再有10年你才70多岁，这10年里你能挣60多万元。你想想，你现在充其量就是赔了一年的工资而已，可你10年下来，你还会有50多万元的收入呀。你如果跳了楼，不仅那6万元钱回不来了，而且那50多万元也泡汤了呀。你合计合计，是活着划算还是死了划算？我给你把账说清了，如果你感觉我说的没道理，你再跳楼，我肯定不再阻拦你。就这样，老人终于放弃了跳楼的想法，说，闺女，你分析的有道理，爸老了，糊涂了，不再做傻事了。其实，在现实生活中，有不少像苏明玉父亲那样的人，只看到了眼前的困难和挫折，只看到了当下的坎坷和磨难，却丝毫看不到一点自己生活中的光亮，
总感觉眼前一片漆黑，人生之路也似已走到了尽头，于是伤心、抑郁、轻生、厌世，说到底，这都是目光短浅所致。曾记得这样一句让我们深感震撼的话，当我们在最困难的时候，要看到光明，要看到希望，要增强我们前进的信心和力量。人生之路不总是阳光明媚、风和日丽，不总是鲜花掌声、心想事成，有时也会充满艰难曲折、泥泞沼泽，也会充满疯狂宇宙、雨雪冰霜。但我们应做好迎对一切的准备，更要有一颗坚韧的心来应对一切。阳光时应想到风雨，泥泞时应想到坦途。心里只有阳光的人不会走向成熟，心里只有泥泞的人也不会坚强。眼光放得远一些，那么当挫折来临时，你才会理智地思考和面对，才会明智地选择与取舍。第二个，不能听别人所听。现代人和古人有一个比较大的区别，现代人喜欢说话，古人喜欢听话。古人认为，只有先听懂别人说话，自己才能学会说话。但现代人也很聪明，往往很多人绝不会轻易把关键的话说出来，所以你能听到别人说的话，大部分都不是一些关键的话。会听是一种素质，更是一种修养。会听不只需要耳朵，更需要用心。卡耐基说，对和你谈话的那个人来说，他的需要和他自己的事情永远比你的事重要得多。在他的生活中，他要是牙痛，要比发生天灾数百万人伤亡的事情还更重大。他对自己头上小疮的在意，要比对一起大地震的关注还要多。所以，我们必须要学会善于利用我们的耳朵，做个懂得倾听的人，成为别人的一个忠实的听众。如此一来，对方一定会觉得自己受到了重视，从而对你产生好感，愿意同你建立人际关系。相反，而当别人说话时，你不用心听，或者也抢着说，就会使对方失去说话的兴趣，以后也不愿意再和你交谈了。善于倾听是一种大智慧。张辉是来了公司半年多的一位职员，半年时间里，无论别人对他指责还是批评，他都能听进去，从不与人发生口角，所有人都觉得他没出息，不会对任何人构成威胁。于是很多人在他面前肆无忌惮地说话，把他当成空气一样。张辉从这些人口中听到了很多关于公司的事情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张辉知道了公司高层的一些秘密，张辉借助这些秘密顺利地打进公司高层。做人也一样，不急不躁，先听人说完话，并做到不要只听别人说了什么，而要听别人没说什么，那些没说的话才是对你最有用的。国人很善于用眼睛和嘴巴办事，不要看大家都看的东西，不要听别人都听的东西，你才有可能知道更多，才有可能成功。能让你直接看到的，能让你直接听到的，你觉得这些东西会是最真实的吗？愿君记住这两个不要，走上人生巅峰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希望你能给小叔点个赞，或者留言给出你的建议。别忘了把小叔分享给你的朋友，让我们一起成为更好的自己。还没有订阅小叔的朋友，一定要记得订阅哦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